4個月前，我就在這個鏡頭前給智譜 AI 下過一個判斷，我說它撐死了值120到150港元一股，結果就在6月22號，它盤中一度衝到了2980高點，所以以下我們就用這個數字來討論。那我是不是被狠狠的打臉了呢？先別急着樂，如果你手裡有港股科技股，或者正動着等它回 A 股的打新念頭，又或者你只是想弄明白一件事，這種1個月翻10倍的 AI 新股到底能不能碰？那今天這20多分鐘，我就把一把尺子直接塞進你的手裡。回到我那個判斷，那時候它725，這回盤中衝到2980，我說它要跌，它反手漲了4倍多。我錯了嗎？也對，也不對。錯的那部分，我今天一條一條的認，毫不含糊。但沒錯的那部分，恰恰是當下最值得你花時間搞懂的一件事。因為這個2980根本不是智譜這家公司值2980，它是一個被生生造出來的價格。這幾天我把它的招股書、解禁名單、最新財報，還有港股增發和回 A 股的公告從頭到尾的扒了一遍，裡頭藏着一個機制，看懂它，往後你再看任何一只暴漲的 AI 新股，心裡就有杆秤了。先說最反常識的第一件事，2980這個價，我憑什麼說它是造出來的呢？你把港股想象成一個菜市场，一家公司上市，本該把自己的菜，也就是股票擺上攤位，讓大家公平的買賣，價格才公道。可智譜幹了什麼呢？他把絕大部分的菜全鎖進了倉庫。我跟你說個數字，你慢慢品。智譜的總股本4.46億股，聽着不少。可真正能在市場上自由買賣，把鎖在倉庫裡的基石、戰略股東、創始團隊全踢掉，只剩大約1170萬股，佔總股本的2.67%。2.67%啊，朋友們，這是啥概念呢？這個菜市場明明有一整倉庫的菜，可每天攤位上就擺這麼一小撮，給你看個意思。你可能覺得2.67%還是太抽象了。那我換個說法，一家市值1萬億的公司，真正能買能賣的那部分，算下來就幾百億。幾百億，對於那些管着幾千億、上萬億的國際大基金來說，是啥量級呢？他們指縫裡漏點錢，就能把這個小池子灌滿、衝爆。池子越小，水一進來，水位竄的就越凶。就在這個節骨眼上，6月8號，智譜被正式納入了恆生科技指數和港股通。這兩個名頭你不用記，你只要記住一件事：一進這2個名單，全世界的追蹤指數的被動基金，加上內地南下的錢，就必須按規矩買它。這不是想不想買，是被規則推着必須買。你想象這個畫面，一邊一大群被規矩逼着不買不行的大買家，賺了錢往裡衝；另一邊攤上就那麼2.67%的一小撮菜，這哪是買賣啊？這是哄搶，價格還講什麼道理呢？我讓你親自扮一回這裡頭的角色，你立馬就懂。假設你是個管着上千億的指數基金經理，規則突然說指數裡加了智譜，你必須照着權重配上，你樂意嗎？你可能1萬個不樂意，嫌它貴得沒邊，可你沒得選，你的活就是複製這個指數，你必須去市場上把那一小撮的菜買回來，多貴都得咬着牙。成千上萬個像你這樣手腳被綁住的買家，同一時間湧向同一個小攤，這就是6月那幾天真實發生的事。它跟智譜这家公司好不好幾乎沒關係。所以你就看到了6月12號到22號5個交易日，股價直接翻倍，單日最大漲幅42%，
這哪是價值發現呢？這是一小撮菜被一群不得不買的人活活抬上了天。我再給你个證據，證明這個價站不住。就6月22號那天，盤中是衝到了2980，可收盤呢，回落到了2400出頭，漲幅收窄到 15%， 從最高點往下砸了快 20%。 為啥呢？因為早埋伏在裡頭的聰明錢看到這麼離譜的價，自己先溜了。這個2980連一個完整的交易日都沒站住，說白了，它是盤中放的一顆煙花，不是地基。但薄菜攤還只是個表面，真正讓我多想一層的是這個攤主接下來自己要幹的事。這個我們待會說。為了把這套機制看透，我給你拉了最好的參照物 Minimax。這兩公司簡直是一對雙胞胎。智譜1月8號上市， Minimax 1月9號，就差一天。發行時的估值都是500多億港幣，募的錢也差不多。兩人站在同一條起跑線上，幹的也是同一件事，做大模型。結果半年下來呢，智譜漲到了萬億， Minimax 呢最近2周直接腰斬，跌了一半還多。同樣的出身，一個上天，一個入地，那差在哪呢？很多人張口就說技術、業績。我告訴你，都不是最關鍵的，最關鍵的還是那個倉庫啥時候開門。這倆都把菜鎖倉庫裡了，那要是啥時候轉一下放點菜出來呢？智譜7月8號， Minimax 7月9號，又差一天，可放出來的菜量差的不是一星半點。智譜7月8號這回解禁2568萬股，佔總股本的 5.76%。 Minimax 7月9號呢，解禁大約 1.07 億股，佔總股本的 34.25%。 你算算， Minimax 放出來的是智譜的4倍還多，這就是命門。 Minimax 那個本就只擺 5% 菜的小攤，突然要往上堆30%多的新菜，供給一下子暴增了快10倍，市場提前就慌了，所以它的價提前2周就開始崩。他那兩大股東阿里和米哈游急得趕緊出來喊話，說我們長期看好，短期絕不減持，就是怕大家恐慌，提前奪路而逃。你可能還問，那業績呢？都上市了，不看業績看啥呢？我們就看一眼，這倆其實都在虧錢。Minimax 2025年的賬面虧損數字比智譜還大，可你扒開看，那筆虧損裡有一大塊是上市前優先股重估出來的賬面數字，是會計賬，不是真金白銀燒出來的。換句話說，你真按誰燒的錢多，誰掙的少去定價，那也該倆一起跌，而不是一個上天，一個入地。市場在這個階段壓根沒認真看業績，他看的就2字，籌碼。所以你看明白了嗎？決定這兩兄弟一個上天一個入地的，根本不是誰的模型更聰明，是誰的倉庫門開得更大，放的菜更多。稀切這玩意是有保質期的，而智譜比誰都清楚自己這點稀切還能值幾天的錢。清楚到啥程度呢？清楚到他自己正想盡辦法趁着高價偷偷往外賣菜。這就是我剛埋的那個懸念，攤主自己要幹的事。第一件，據彭博報道，智譜正跟投行商量，要在香港搞一次大規模的增發配售，規模多少呢？數十億美元。你要知道，他當初 IPO 上市前後總共也就募了49億港元，現在他一次想再融的錢是上市那會的好幾倍。你品品這個邏輯，增發說白了就是公司自己印一批新股賣給市場換錢。一家公司啥時候最願意大量賣自己的股票呢？當然是他覺得自己這股票貴得離譜，賣了划算的時候。
一個攤主趁自家的菜被炒上天，趕緊從倉庫裡多搬幾筐出來高價賣。這說明啥呢？說明他心裡門清，眼下這價是天上掉下來的，不賣白不賣。他為啥這麼着急要錢呢？我給你個數字，質樸上市募來的那49億港元，到今年5月底，賬上只剩大概28億了。他又是家啥公司呢？2025年報表上的淨虧損是47億，但你還記得我剛說的嗎？這種賬面虧損裡頭，有一大塊是優先股重估的會計數字，不是真燒掉的錢。把這些擠掉，它實打實的經調整虧損還有32億，平攤下來，每賺回1塊錢收入，背後還得倒貼4塊多。這就是台燒錢機器，得不停的往裡加錢才能續命。而且這機器還越燒越廢。質樸2025年的毛利率從前一年的 56.3%， 一口氣掉到了 41%。為啥掉這麼狠呢？因為他的錢主要靠給國內大政企做私有化部署賺來的，這塊佔了他70%多的收入。這種生意聽着高大上，其實是個重活。每接一單就得派一隊高級工程師駐場去定制、去交付，是拿人力一點點堆出来的，根本沒有那種賣軟件躺着收錢的規模效應。說白了，他收入翻倍的同時，賺錢的效率反倒在變差。這樣一家公司，你讓他停下來不融資，他自己就喘不上氣。第二件更狠，6月1號，質樸宣布回 A 股上科創板，計劃募資150億人民幣。這回 A 股的速度快得破天荒，6月6號才做完輔導備案，11天後6月17號輔導驗收就過了。關鍵這150億他打算咋定價？公告裡說這回發的新股最多不超過3876萬股。你拿150億除以這3876萬股，倒着一推，他在 A 股的發行價下限就定在了大約386塊一股。他這是擺明告訴你，要借 A 股對硬科技那種超高的容忍度，把這個天價再毛一次，再做實一次。我給你打個比方，你就知道這事兒有多反常了。這就好比一個賣房的人，一邊在中介那掛牌喊着房子值1000萬還要漲，一邊又私下拉着你說，哥們，你現在就接，我800万不600萬賣你。一個真覺得自己這房子值1000萬的人，會這麼急着打折甩賣嗎？不會。他這麼幹只有一個解釋，他自己心裡清楚得很，那掛牌價是虛的，能落進口袋的現金才是真的。質樸現在幹的就是這事兒，只不過他賣的不是房子，是自己的股票。港股這邊高位增發， A 股那邊高價發行，兩頭一起來，這套組合拳打下來，本質就一件事，公司自己用真金白銀的行動給你投票，他在說趁現在貴趕緊賣。講到這兒，有人可能覺得我這是在使勁的踩質樸，說他一无是處，純靠炒。不，恰恰相反，這兒我要認我那期視頻的第二個賬。2月份那期，我對質樸的模型下過一個判斷，我說它有點像台高級的打字機，會寫代碼，但當不了真正的架構師。這判斷被他6月17號發的新模型 GLM 5.2 給打臉了。有個真實測真實代碼能力的硬榜，叫 SWE Bench Pro。GLM 5.2 拿了62.1分 ，OpenAI 的 GPT 5.5 才58.6分，被他反超了。這是所有開源模型裡的頭一名。還有個測試命令行操作的榜，他拿了81分，已經貼上了 Cloud 和 GPT 的頂尖梯隊了。專做安全審計的公司 SandGraph 實測讓他查代碼漏洞，結果他查一次成本才1毛7美金，
效果反手打贏了 Claude。Reddit 上一堆資深的開發者交叉測下來，給他一記評價，說他可能不是個敲代碼更快的碼農，但絕對是個更好的架構師。更能說明問題的是它的定價。再看 OpenRouter 上一個全球開發者都在用的算力中轉平台，在那上面 JRM 5.2 的價定了一點不便宜，比一大票幾乎免費的開源模型貴出一大截。可即便這麼貴，光質樸自己那一個節點就扛下了這個模型全平台接近 39% 的調用量，背後還服務着超過12000家企業客戶。一個東西你敢賣的比別人貴，別人還搶着用，這才是真本事。這就是我2月說的那個定價權，現在被實實在在的坐實了。所以這個賬我得認。我2月份低估了它的技術， JRM 5.2 是真東西，至於有些陰謀論的就不在我們討論範圍了。但是朋友們注意，這恰恰是今天最關鍵的一個轉折。我認了它的技術強，可技術強就等於它能值2980嗎？我們把賬算清楚，先說個詞，市效率。說白了，就是你花它多少倍的年收入去買這家公司。質樸2025年的全年營收 7.24 億人民幣，換成美金大概是1個億。你拿1280億美金的市值除以这1個億的營收，市效率1000多倍，這數太嚇人。那我們換個對它最有利的算法，用它增長最快的那塊 API 業務，這塊的年收入大概是17億人民幣，差不多 2.4 億美金。你拿這1280億除以這 2.4 億，還是533倍。533倍啥概念呢？我給你拉個標杆來比，現在全球最強的 AI 公司之一 Anthropic 估值9650億美金，同樣這麼算，它也就20倍。整個公開市場上的 AI 公司普遍也就20到30倍。質樸533倍， Anthropic 20倍。同樣是金字塔尖的頂尖 AI， 一個的估值倍數是另一個的25倍還多。換個更扎心的說法，按現在這個價，你買進去的每一塊收入得等500年才回本。你再換個角度，就算 JRM 5.2 真封神了，質樸的收入從現在再翻10倍到170億，這已經是個天文數字了吧？然後再按 Anthropic 那個標準給它20倍，它值多少呢？算下來也就現在市值的不到一半。有人可能說 A 股那邊給硬科技的估值一向高，回了 A 股說不定就撐住了。這話不假，國產芯片那頭寒武紀市值也衝過9000多億，先例是有的。可你別忘了，再高的估值背後也得有人真接得住，有真實的供求拖得住。寒武紀那種高估值底下是個早就充分流通被反复換過手的盤子，質樸現在這價是建在 2.67% 這個薄盤子上的，這兩個地基根本不是一回事。你可能還會想到美股剛上市的 SpaceX， 它也是高度控盤，市值一度衝到 2.7 萬億美金。表面看跟質樸一個路數，薄盤加天價，但掀開看完全不同。SpaceX 底下墊着2025年187億美元的真實營收，光新鏈就上千萬的付費用戶，還開始賺錢了。同樣薄盤高估值， SpaceX 的市效率不到100倍，質樸1280倍。一個薄盤墊的是真金白銀的生意，一個墊的是還沒被驗證的故事。地心引力這東西對後者遲早要回來收賬。這下你看明白了吧？這就是我那個120到150到底錯在哪，又對在哪？我錯在低估了那一小撮菜被哄搶能抬多高，也低估了它的技術。但我沒錯的是，
菜再好，2980这個價裝的根本不是菜的價值，裝的是哄搶這個動作本身。那好，既然技術上我看錯了，價格這事，我到底是不是徹底說錯了呢？這就是我今天要做的最後一筆對賬，也是我最想留給你的那把尺子。我2月份的原話是7月8號解禁，就是高位洩洪的時候。現在我得給自己校準一下，這句話方向對了，但時點說早了。為啥這麼說呢？你再回那個倉庫的比喻，決定這個虛高的價啥時候回歸正常，不看別的，就看那個倉庫的門啥時候真正大開。把囤的一倉庫的菜花一下錢到的攤上，這個倒菜的時刻才是定價前從哄搶切回真實供求的那一刻。那7月8號是不是這個時刻呢？還真不是。我前面說了，質樸7月8號只解禁 5.76%， 量本身就不大。而且我把名單扒了一遍，這批解禁的全是11家的基石。我先解釋一個詞，基石投資人，就是上市前公司請來給你撐場子、穩價格的那批大機構。其中最大的一家帶着北京國資背景，接近1200萬股。這種國資的錢講的是戰略陪伴，它是來當壓艙石的，不會一上來就砸盤。所以7月8號頂多算個小考。不過你也別把這 5.76% 當鐵板一塊。這11家的基石裡，除了那個國資壓艙石，還有保險、公募、私募這些純財務型的機構。他們當初116塊進來，現在浮盈10幾倍。對這種機構落袋為安是寫在骨子裡的本能。所以7月8號那天開始，國資大概率按兵不動，但這部分的財務投資人很可能就是第一批試探着往外搬菜的人。他考的不是有沒有拋壓，是市場面對第一批拋壓時到底有多脆弱。那真正的大門啥時候開呢？2027年1月8號，質樸的創始團隊，還有紅杉、高瓴、阿里、騰訊這些上市前就潛伏進來的早期資本，他們鎖的是整整12個月，那是接近總股本的 40% 的天量籌碼。要到明年1月才解禁，那才是真正的洩洪閘門。所以我把話跟你說清楚，我不預測它哪天漲跌多少，那誰也算不準。我只告訴你一個確定的邏輯，今天這個價是靠3根柱子同時撐着的，一根是薄菜攤，一根是那群被迫買菜的人，還有一根是一個特別動人的好故事。這3根柱子裡，薄菜攤這一根是有明確拆除時間表的，7月先開一條小縫，明年1月才大開。到那時這價撐不撐得住，市場自己會給你答案。你跳出質樸這一家看，會發現這套打法正在變成一個能複製的模板。先用極低的流通盤把價架上去，再讓被動資金被規則逼着進來接盤，然後趁着高位港股增發 A 股回科創板，兩頭一起融資，把紙面上的市值變成自己口袋裡實打實的錢。質樸只是把這套玩法玩到了最極致的一個樣本，所以我給你一個特別實在的判斷攻擊，往後你能直接用上。下次再有哪支票1個月漲10倍，你先別急着問他技術多牛，故事多動聽，先問自己2句話：第一，他攤位上到底擺出來幾成的菜；第二，這薄盤底下墊的是真生意還是光一個故事？這2句話能幫你躲開8成的高位接盤。我那個120到150可能這輩子都等不到了，但2980我也一樣不信它是個終點。7月8號那條小縫開了之後，我們可以多關注這點。屏幕前的你，那你又怎麼看呢？如果是你，2980的質樸，你會上車，會觀望，還是會清倉呢？把你的理由打在評論區，我們好好聊聊。記得點讚、
訂閱加熱推，咱們下期再見。